现在已经走上红毯的是电影李娜剧组的两位主创，著名导演陈可辛先生，著名演员胡歌先生，欢迎二位。电影李娜是以亚洲网球第一人李娜的真实经历作为蓝本而进行创作的，讲述了这位传奇网球运动员30年来与网球的故事。这样的一种组合其实真的是非常令人期待。陈先生也是北京国际电影节的老朋友了，那这一次携新片李娜来到北京国际电影节的开幕式的红毯，也是让我们的期待更加的升级。而胡歌出道以来呢，一直活跃在电影、电视、舞台以及音乐剧等多个领域，一直是以优质偶像的形象示人，向当代年轻人积极传播健康的价值观。我们也非常的期待这部作品早日跟我们见面，我们可以给大家多留一点时间，让他们在北京国际电影节开幕式红毯上的风采能够更多的留在我们的镜头里。好，谢谢大家。来，我们来有请导演和胡歌，导演和胡歌先生聊两句。对，来再次欢迎采访先生，对，欢迎二位来到我们第九届北京国际电影节。那我们知道这部影片呢是从李娜退役的时候就开始筹备了，但是这个保密工作啊做得非常的好，想问一下陈可辛导演，当时是什么吸引你来拍摄这样一个题材的影片呢？我觉得中国电影很多类型都有，但是中国体育有那么多那么优秀的运动员好像都没什么拍过，那么近年我觉得还是找一些比较新鲜的题材，然后恰恰当时李娜退役，也看了她的书，也看到她整个人下以来的那种态度，就觉得很着迷，就非常想更了解一个像李娜这样的运动员一生，所以开始这个项目。是的，我们也非常期待这部影片。那么看到胡歌也来到我们现场，对，跟我们现场的观众打个招呼吗？大家好。哎，我知道这一次胡歌先生跟这个陈导合作要拍这部网球题材的影片，然后之前也看到一起现身澳网观战，应该是在网球专业知识方面有很多的储备。这次跟陈导合作这个非常特别的电影项目，有什么样的感受跟我们分享一下？这次为了塑造江山这个人物是学了很多东西，对，包括武汉话，包括网球技术啊。那我跟陈导合作呢，我觉得是一次非常难忘的经历。没错，在这个过程中我可以看到陈导是如何把体育精神和电影艺术很好的融合在一起。没错，所以我也很期待这部电影最终的呈现。我们都非常的期待，因为李娜是我们特别喜爱的华人的骄傲和体育明星，当然也特别希望我们最敬爱的陈可辛导演和胡歌先生为我们拍出这当中最打动人心的精神内核，我们再次期待一下。谢谢两位，谢谢，谢谢两位。好，谢谢陈可辛导演和胡歌先生。接下来大家晚上好，我是电影人陈可辛。大家好，我是电影新人胡歌。陈导，我知道您过去有许多的作品里面都记录了北京的故事、北京的人物。现在我想代表大家问您一个问题：您对北京这座城市最初的印象是怎么样的？其实我跟北京的缘分是很短的时间，我第一次来是90年代来过，但是真正的认识北京应该是2004年初，当时来看景，准备拍我的第一部在内地拍的电影《如果爱》，当时就非常兴奋，因为看到很多烟囱，老工厂的烟囱，
然后蓝蓝的天，北京的冬天特别美，很多白色的烟囱出来的烟，然后又看到结了冰的冰河，我们南方的人基本没看过，然后就觉得非常浪漫，还有下雪，下了一场大雪，就很多想法，然后就回去把剧本写好。然后2004年底正式来拍的时候，结果也是电影很多下雪，但是其实就那年就没下过雪，几乎没下过雪，这十几年也很少见到下雪，但是我们电影可以用假的雪还是能把它做出来。最大的分别是2004年底来到整个北京都在改建，应该是准备奥运吧，到哪里看都是吊臂，整个城市像太空城市，未来的城市一样。然后我们看了很多景都找不回来了，因为老北京的感觉就越来越少，然后我们就一直一个地方一个地方去找，找回一些老北京的感觉。然后就我觉得还是很幸运，我们做电影能够记录下一些慢慢改变了的城市的面貌。我第一次来北京大概有20多年了吧，那个时候第一次来到北京就喜欢上了这座城市，因为我觉得这座城市充满了魅力。我那个时候喜欢走街串巷，我感觉走过的每一条路，去过的每一条胡同，看到的每一堵墙，每一块砖，每一片瓦，都记录下了不同的故事。当然如同陈导刚才说的，北京是一座日新月异的变化的城市，这几年它给我留下的印象是越来越大气，越来越国际化。其实我觉得我们真的很幸运，能够一直把一个城市的面貌去把它记录下来。那很多时候我现在拍很多电影都要拍回老北京的感觉，然后每一部片都要找很多资料，然后还要跟就在北京生活过几十年的朋友去看以前是怎么样的，然后当然也看很多老电影，包括谢晋导演的电影，谢飞导演的电影，就看到70、80年代整个北京的感觉怎么样。我觉得电影真的很重要，在记录一个不停的在变化的像北京那么变化那么多的城市，我觉得我们作为电影人那个是我们的责任，也是我们幸运的地方。的确我觉得作为电影人我们非常的幸运，因为我们身处在一个精彩纷呈的时代，在生活中有许多的内容值得我们去热爱去记录。接下来我们要发布的是北京电影发展大数据，请看大屏幕。
是孤单的屋水，转眼又是一年。怀着过去的气息，曾经的风风雨雨，又一次泛起涟漪。我留下来寻你，伴随着熟悉的旋律，过去的何曾会过去，未来的依然在这里，这里。起交集，我会在江湖等你，一生的牙尖浪里，今生所爱的凭据，半生的爱恨情欲，我会在梦。悄悄村落。